3年之前，锁匠王师傅按丹东警方的要求到某小区帮助警察开锁，结果煤气爆炸之后，一名警察死亡，王师傅也死亡。这名警察因为在执行公务，所以他被追授了一等功。 他的家属也拿到了抚恤金和赔偿金，可是这位王师傅由于不是公务人员，所以到今天为止他一分赔偿都没有拿到，这究竟是为什么呢？3年以来，王师傅的家人在不断的努力，他们到各级部门去伸张，他们到法院去起诉，他们起诉公安部门，要求公安部门对王师傅的死亡进行赔偿，可是公安部门不赔偿，法院也驳回了他的起诉。 为什么？相关法院说，到目前为止呢，公安部门还没有把整件事情的最终调查报告拿出来。换句话讲，我们还没能确认王师傅死亡的最终原因，所以呢，法院没法进行这个死亡赔偿的诉讼。而另一方面呢，公安部门也讲说啊，你看，民警出警啊，这是他们的职责。 在警务活动之中，民警有伤亡，那么当然是工伤。而且故去的民警，人家是英雄，人家是烈士，他被追授一等功。可是王师傅呢，他并不是公务人员，他是受到警察的要求到这个现场来帮助警察开锁的。而且公安部门表示说啊。 造成整装惨剧的原因呢，是开煤气准备自杀的那个人的母亲误操作导致了爆炸。公安部门也很无辜啊，所以公安部门说，你看看造成惨剧的并不是警方，警方也是接到报警去出警的，所以造成了伤亡之后呢，那么王师傅的死显然不能怪罪到警方头上，也就是说，警察是不能给王师傅赔偿的。 似乎王师傅要找这个煤气爆炸那一家去索赔，但我们也知道，人家家都炸毁了，哪有钱赔给你啊？所以王师傅一家要求警方做出赔偿，似乎也是正确的。所以这个问题就在于啊，王师傅在整件过程中，他到底处于一个什么样的角色？ 我们再举另外一个例子，比如说某地发生突发警情，警方要征用某个公民的交通工具去追击罪犯的时候，这个交通工具发生车祸损毁了，警方要不要赔偿？其实是要赔偿的。或者在发生突发事件的时候，警方临时需要公民的帮忙，结果没想到这个公民在帮忙的过程中受伤了或者死亡了，那么你说警方要不要赔偿？其实也要赔偿的，毕竟公民是出于好心善意。 去帮助警方破案的，那么这一次王师傅为什么拿不到赔偿呢？因为警方说啊，你本身就是经营开锁业务的啊，我们给你打电话让你过来开锁，这是你的工作流程，而不是警方临时征用了你这个人或者征用了你的相关设备，所以呢，出现惨剧之后。 王师傅应当找这个放煤气那家去索赔，而不应当找警方索赔。可问题是，我们都知道，当时的情况啊，煤气已经被放出来挺长时间了，这其实是存在很大风险的。对于一个正常经营的人，我完全可以选择不去啊，我就为了赚了个百八十块钱的开锁费，我何必把自己的生命置于危险之中呢？这当然是警方的要求，王师傅才去的。那么出现了惨剧，为什么警方不能打破现有规则，体恤老百姓不易，先给他进行赔偿呢？尤其是警方有没有可能积极的帮助王师傅一家拿到赔偿，走出困境呢？否则以后真的谁敢帮警方开锁呀？